为了解锁国内顶级的珍稀鱼类，在山洞中，我亲手搭建起钓鱼人的专属庇护所，数月间成功解锁多款珍稀鱼类。随着冬季的脚步，我踏上新的征程，寻觅那令所有钓鱼人魂牵梦萦的钓点。终于在山水环绕间，寻得一处宛如仙境之地。我将在此精心雕琢一个与这天地相融的钓鱼庇护所。而在洞穴对面，水下树桩交错纵横，这里也为鱼儿们形成一个安全的栖息场地。奇形怪状的鱼儿穿梭其中，神秘莫测。今日我将花半天时间探索这水下奇景。今天呢，就在我们老基地对面啊，这里呢有很多的桉树桩。因为这段时间打了很久的龟了，我们还是想在这种中藏区来试钓一下。今天呢先钓半天鱼，然后呢下午我们再搞建造。好，开搞。现在天气比较凉啊，我们就看这个新的啊，还是老规矩，这个地猫。今天我们的目标鱼呢，主要以鲫鱼、鲤鱼还有短短壳为主啊，所以呢，我们用这只空钩道布衣5米4的啊，一只小中河，钓这里面的这些鱼应该是出手有余了啊。线索搭配呢是一个2.0拉一个1.0的啊，浮标吃铅2克，我们还是以戳饵为主。来，走你！我操！我这个乖乖，中！哇，这个大，这个，哎呀，哇，鲤鱼，哎呦，哈，终于把你干上了，哟，哎，完了，那边树桩，啊，好悬，真的好悬，看，那是水有树桩，哎，漂亮，终于上鱼了，漂亮，喂。Nice！ 喂，哦，漂亮！哇，哇，有个5、6斤的这个鲤鱼啊，有5、6斤的。真的，我们已经打龟了大半个月了啊，今天终于是上货了。现在钓鱼真的太难了。哇，来一个荷包鲤啊！来，给它放这个大鱼腹里。好。来，这个乖乖，哎，我操，这个大。哎呀，我的个妈呀！哇！这个真的大，这个，哇，漂亮，哇塞，爽，哇，军鱼，又钓到军鱼了，过来，哇塞，爽，哦呦，哎呀。哇哦！啊 ，yes， 水中精灵啊！今天的第2位啊，水中精灵，军鱼啊，这个也是拉力之王 ，nice， 好下腹，来。走你！现在呢，下午还有一些时间，我们去把我们的新基地啊，
再去打造一下。好。我们的这个江景垂钓小别墅呢，平台呢已经差不多完工90%了，板子铺好之后呢，我们就做主体啊。至于后面我们这个能做成什么样子呢？大家呢也拭目以待。现在呢时候不早了，我们回去搞生活。有個情感奴隸，是我多麼的想貪，但我偏偏只得無盡偷慰。其實每次見你我也像迷，無奈你我各有角色範圍，就算在寂寞夢內超出好有關係。為在暗內愛你暗裏像迷，無謂要你夜送各種問題，共我道別怕別讓空虛使我越軌。六哥，就等你的菜了啊！即使千多百個深夜曾